下一位。哎，来了。结婚了吗？结了。几个孩子？一个。叮叮叮，做几俩手术啊。好。进去吧，丽儿。好。下一位。来了，大夫。几个孩子？没孩子。结婚了吗？哪结过婚呢？五十多怎么没结过婚？一回没结过。你个老光棍，你做啥结扎手术啊？咱们是已婚的，然后有一个孩子的，做这个结扎手术。不是，大夫，都是说呀，我们村的男的全扎了，是吧？对呀、啊，全扎了。都合着到我一个人没扎。那我一个人没扎，那奶奶要是怀孕了，那不都得赖我呀？啊，到我一个人没扎，那不中啊，那你给我扎上吧。赖啥你呀？你这不捣乱呢？我不是捣乱，这我不背这个黑锅呀！你快给我扎上吧！你我求求你，我就当新扎上就扎上扎海的摸摸。没有不结婚扎的，做结扎的。你给我扎那个不用不用，真不用。那哪着摸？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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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不用。你给我扎上吧！你没扎，我不走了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不走了。你赶紧装起来，真不用不用。你赶紧走吧，龙妈，赶紧走吧。我不走，你不扎我不走，你不给我扎我不走了。你那你我不背这黑锅，我不走。